欢迎收看90后空姐在新疆朝5晚9飞行日记。这是我们公司爆炸头。嗨，朋友们，早上好！现在是早上的4点58分，起床非常的困难哈。但是这个点的话，应该是学子们要准备上课早读了，没关系，咱们也加油。现在准备出发。我的姐妹正在用洗手间收拾，我们就得先把自己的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收拾一下，因为今天我们要从伊宁回吐鲁番了。有没有人最近去过吐鲁番的呀？你们可知道它现在高温有达到多少度吗？还有人问我为什么老是带这么多个充电线，问我拿来干嘛？不可能没事拿来跳绳的。我去收拾啊。其实我们每天在新疆飞的航线都不是固定的，像今天我们只飞2个城市，中午就到吐鲁番了。今天有点赖床了，5分钟吧，现在还有10分钟的时间，赶紧收拾要出发。变个魔法。那天我遇到一个很有趣的旅客，他说他很羡慕我们可以到处各个城市去玩，但其实我们对于很多城市来说都只是蜻蜓点水，在他们机场掠过一下，不会下飞机的。这2天早上伊宁起床还有点冷，所以一般要穿个外套，然后我们再去开会。干一个胡萝卜汁儿吧。第一口进去，满满的添加剂。我觉得我们这一行前1年飞行的时候是挺难熬的，像饮食时差都有点倒不过来。最开始飞行的时候，我一天飞6段就会吐6段，天天都在晕机。不过慢慢的就适应了这样子的工作节奏。伊宁的空气好清新啊，但是它林子里面一直在响一个鸟叫声。听到了吗？什么鸟你们知道吗？今天早上没有时间吃早饭了，但是我们公司给我们准备那种可以提走的早餐，就是在这儿看见有没有什么变动？酸奶、橘子、蛋糕，老3套。先来测一个酒。正常，您测试成功。今天都没出去。我在喀什本地带了他的酸奶，正好好朋友在这边，我就给他留了4个在冰箱里面。早上5点30分，我们就去机场了。嗨，朋友们，下午1点钟，我们落地吐鲁番了。我现在办理了入住，前往我的宿舍楼。你看我后面那个就是葡萄架，现在虽然没有结出葡萄，但是它那个藤子上面都是绿油油的。今天吐鲁番的温度应该有40度吧，超级无敌的热，就感觉你站在太阳下面，你都快被烤化了。进去吧你。这个点是我们的晚饭时间。Let's go。它中间这个是肉，然后这个是油，这个是肉，穿插的那种。很久没有去内蒙古那边吃羊肉了，我觉得新疆的羊肉要比内蒙古那边的膻味要重一些。这个是新疆做法的牛排汤，里面加了些洋葱和香菜，味道特别的鲜。我以为天都黑了，没想到太阳还这么大。正好趁这个机会带你们去看一下这个酒店的葡萄架。我上次来它还没有结葡萄，但这次看听说有人在摘了，就是这里，有吗？不瞒大家说，我上一次爬树还是在我爷爷家摘李子的时候。朋友们，你们看到了没有？就是那里，下次最先成熟的应该就是它了。放过他们吧，他们还是小孩子，我再给他们2个月的时间来成长。